老说话吧，过两天散了他，没事儿。我能来直播，我能说话，这就说明什么呢？这就说明没事儿。不过我说我不播了，我不行了，那就有事儿了。那我自然我也就不播了。本来早上我寻思我不播了吧，今天我媳妇儿也不让我播了，我让我休息一休息。完了，越躺越难受啊！躺着，鼻子还那啥，塞鼻子。鼻子不通气儿，知道吧？这份工作不是为业余人士准备的。给我起来吧，起来还能舒服点。哎呀，我看看别人啊。可以，我操，无敌了。20%攻击力，这把青钢影700多攻，我好像已经吃了。这个装备不太好，容易拿不着装备。但拳套他们也比较多，应该不会拿拳套。我拿拳套攻速都可以。压力怪。我失去耐心了。我操，这盾，你看看这盾。我失去耐心了。
攒钱升级。这把应该没同行，除了这家，这家应该不是。巨鳄黄石，拿全套了啊。铲子我就不拿了。我发现铲子有没有都一样，都能吃鸡。只要青钢影三，用不用六混沌都一样。除非他三星五费能打够，要不然基本上是打不过我。先给不进啊，没有机会了。四小队给个两星，不拿吗？拿一个吧。可是妖精卡钱了怎么办？扔了吧。其实有都是大哥别赢了呀，你这就有点太难受了，碰倒数第一了，这怎么怎么的。也行，倒数第一真狠，剩六十第一。希望给我来个那个前两排加攻击力吗？给个攻速呗。战利品，鬼战胜者。啥老破装备？
对不起，没掉线。知道该怎么做。上头牛吧。没有攻速了。下波低吧。算了，直接递出来得了。钢影还不二吗？回事？怎么这么少呢？
有人在故意卡我？没有啊，也就两张啊，没有啊，谁卡呀？哪有啊？他只是不给而已。外面青钢人一共也就两张。哎呀，说句实话，这个左一我有点不太想要，怎么办？不想要的，我想上四 AI。俺知道该怎么做。没有机会了。要没有快速思考，我他妈得递多少钱？我失去耐心了。黑客可以开始入侵，哎我操，我泰坦没了，这怎么办？不要泰坦了，要杀人刀不行。杀人刀不也可以吗？没有泰坦了，没有泰坦。
看着盾呗。600%攻击力的护盾，600%是多少？600的攻击力的600%是多少？玩具，亚索攻速太快了，给我控了。跳起来吧！还是没泰坦，有泰坦就好。这个无尽这个装备是只能装备一个不？是不是只能装备一个？看到我很意外吗？骑着的话，搞个骑的，要不然攻速有点慢。Thank you.
那奶妈吧，她不给我，给我，拿奶妈。把你带走吧。拥抱你的恐惧。胃换螃蟹啊。换呗，那我前排有点太少了，我不换。打了我一块钱，我跟你说，就这补品。看到有，好，我们进来了。没想到吧，我就没走。我让大光也看到。回家哥，不是吧？40块钱就递出来这点玩了？武器死了是不是？我的道路清澈无阻。如果艾克可以二的话，换个位。
一下，这个技能没打出来，打出来就能打。我换点什么呢？换头猪吧，你们觉得呢？从书上去补点空子，没有空子。女儿换男刀啊，女儿换男刀不是嫂子补女人吗？哎呀，不是很重要。我还是要点空子。控制我失去耐心了，战利品回战使者，控制转有用吗？满腹容易过载，我就直接拿个佛爷哥升个二得了。他也打赢了，那我不是很能接受啊，说句实话。这个第三名我不太能接受。